大吉大利，喜气洋洋，吉祥如意。歌儿唱起来，舞儿跳起来，春雷一声响，新年要到来。老人笑哈哈，孩子乐开怀，新年旺旺旺，幸福滚滚来。新年快乐，大吉大利，喜气洋洋，吉祥如意。过年了，过年了，过呀过年啦，新年呀新气象，幸福花开了。过年了，过年了，过呀过年啦，祝你新的一年万事棒棒的。春节到，新年来，好酒好菜端上来，滚滚的米酒热腾腾，丰盛的年饭香喷喷，高歌一曲唱声势，笑在脸上喜在心。过年啦！锣鼓敲起来，秧歌扭起来，春雷一声响，新年要到来。摇鼓打起来，唢呐吹起来，新年旺旺旺，财源滚滚来。新年快乐，大吉大利，喜气洋洋，吉祥如意。歌儿唱起来，舞儿跳起来，春雷一声响，新年要到来。老人笑哈哈，孩子乐开怀，新年旺旺旺，幸福滚滚来。新年快乐，大吉大利，喜气洋洋，吉祥如意。过年了，过年了，过呀过年啦，新年呀新气象，幸福花开了。过年了，过年了，过呀过年啦，祝你新的一年万事棒棒的。春节到，新年来，好酒好菜端上来，滚滚的米酒热腾腾，丰盛的年饭香喷喷，高歌一曲唱声势，笑在脸上喜在心。过年啦！灯笼儿挂起来，春联贴起来，鞭炮啪啦啦啦响，新年要到来。饺子包起来，汤圆儿煮起来，新年旺旺旺，财源滚滚来。新年快乐，大吉大利，喜气洋洋，吉祥如意。歌儿唱起来，舞儿跳起来，春雷轰隆隆隆响，新年要到来。老人笑哈哈，孩子乐开怀，新年旺旺旺，幸福滚滚来。新年快乐，大吉大利，喜气洋洋，吉祥如意。过年了，过年啦，过呀过年啦，新年呀新气象，幸福花开啦。过年了，过年啦，过呀过年啦，祝你新的一年万事棒棒的。过年了，过年啦，过呀过年啦，新年呀新气象，幸福花开啦。过年了，过年啦，过呀过年啦，祝你新的一年万事棒棒的，祝你新的一年万事棒棒的，棒棒的。亲爱的舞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支祝福舞蹈，新年快乐。下面为大家分解队形。第一组流动，走。第二组，走。第三组，走。第四组，走。第五组，走。第六组，走。第七组，走。第八组，走。
流动，走。转身，第9组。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10组，走。11组，走。12组，走。13组，走。14组，走。15组，走。16组，走。17组，走。18组，走。新年快乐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亲爱的舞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糖豆崔英老师。新年快到了，今天给大家送祝福来了，一支新年快乐送给大家，还有队形板。下面为大家分解动作。第一组，正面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，往前走，往后退哈。第一个造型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组，正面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详细分解，好，注意我们起跳的时候，我们的灯笼往前伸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走一个十字步，好，这里提起来，好，这里记住我们抱住以后，然后手臂靠在灯笼上面拍2个，然后换重心，吹喇叭，好，这里抬上来的时候注意捏到这个边边上面，放上去，落下来。滚动，往前滚，好，这个注意不要往歪了，这个平的，平的。第三组正面，5、6、7、8，注意我们的手灯笼举起来以后，手臂是斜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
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。这组动作，我们注意手起来的时候斜的，往斜上方哈，留一点右旁腰。好，我们转一个圈以后，在原地踏步4拍，落下来，好，看这样，再挪过来，挪过来以后，注意我们的肩不要歪到后面去了，啊，这里也是同样的，不要歪了。好，然后我们的落下来，留我们的右旁腰往前攀一点点。转过来，注意这个就到上面摇，不要这样跳下来。第4组正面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接后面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里注意，我们往前走之后推2个哈，这个没问题。后面这个不要晃高了，只好端饺子、端米酒，这样端到，不要歪了。好，这个到耳朵这个位置哈，不要顶到自己。往后退的时候看，拿到这个边，好，不要抓太紧，不要抓紧就摇不动了。往后退。第5组正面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背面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详细分解。好，注意我们的灯笼起的来的时候，手要迅速的转换，左手要抓紧啊，放在上面，灯笼挂起来，啊，对联贴起来。好，这个接到以后，马上这样翻滚，鞭炮，把鞭炮哈往旁侧走，看这边，好，回头退，小脚退，往前也是小脚退。第6组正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背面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详细分解哈，
唱起来，好，然后手过来以后跳起来，跳起来还要晃一个接过来以后转到前面，好，手拿到这个灯笼，跳起来，好，然后再转。第7组也是我们的结束动作，好，往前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往后退回来以后，把灯笼挂起来。新年快乐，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